孩子获得好的教育和照顾，家长才能安心上班。打造新竹县竹北市西区首座非营利幼儿园，县府花费了1.3亿新建文小时，融合自然环境幼儿园，还有安全舒适的半户外活动空间，预计招收212名幼儿，在今天举行了校舍动土。敲锣打鼓，举起狮头，中正国中舞狮团带来精彩的开场表演。县府今天进行竹北市文小时非营利幼儿园校舍动土典礼，要来提升公共化教保服务。新竹县人口越来越年轻，我们的0到10岁的儿童的人口数是占我们新竹县的15.88%，然后65岁的人口占13%。可以讲，这是在台湾来讲是特别的一个县市。今天的这个动土典礼，可以给西区带来一些小朋友就幼儿园的这个念书的问题就可以得到解决。另外，在这个文小时上面，竹北市公所我们也现在设计规划完成，要在这里建一座这个足球场现代化的足球场使用的是人工草皮。那现在已经完成设计，在审查阶段，我们也会尽快的来发包。包含公私立与非营利，全县目前共有255间幼儿园，提供优质、平价以及就近便利的教保服务，减轻家长负担。竹北西区首座的非营利幼儿园今天动土新建，中央补助1亿3029万，选在文小用地要盖绿建筑园舍，设计采多元色彩，融合自然环境，半户外空间规划通廊，动线串联到园区各处，让老师容易掌握孩子动向，打造可触可见安全的学习环境。未来将招收2岁到3岁幼儿和3岁到国小学前幼儿，共8个班，212名幼儿能就读。那这一间幼儿园呢，预计会有2个2岁专班跟8个3到5岁的班，可以收托212位幼生。那是2层的建筑物。那在不断的跟国教署争取经费，最后争取到1亿4000多万的经费。那在今天顺利的动工，那期待在112年的时候能够加入我们幼儿园的行列。文小时工程预计明年7月完工，9月招生，采非营利办理，收费介于公私幼之间，寒暑假也剩课，提供双薪家庭更多元的选择。